大家下午好，咱们这个视频呢进入稀土永磁专场。那么呢，核心解决的问题或者是引起交流的问题，如何才能够让自己的利润最大化？其实呢，从1月18日以来，咱们对于稀土方向呢每天坚持进行跟踪。那么如果说你每天都有收听的话，你能够得到什么样的启发？好，那么当前像五矿稀土、北方稀土、广生有色、盛和资源、包钢股份等等，咱们呢再逐一进行分析。好，首先呢，像稀土永磁板块指数，我们来看一下稀土永磁板块指数呢，今天它同样是给了一个放量阳线，但是这样的量能和昨天比呢，只是放大的一点，它代表的是并不是所有的稀土里面的个股都走得强。好，同时的话呢，那么今天这样的一根阳线反弹上去，它对应的整个板块指数来讲的话呢，它一当前的趋势来讲并没有坏，这是一点。因为呢，咱们前面给大家讲到的一个视角，如果说用传统的趋势线的一个维度上面来讲的话呢，它还是在趋势线的上方，而且呢保持这样的一个上涨结构当中。那么任何一个热点，任何一个方向，它有机会，它也不代表说每天都要涨，它中间也会有一波三折。那么像稀土永磁板块指数的话呢，那么它只要说回落不破前低，反弹有新高，那么说明它的方向是可延续的。意思是这一次反弹的话呢，那么接下来看它能不能给新高，这是从指数的一个维度来进行讲解。那么如果说用缠论的视角的话呢，那么它又是属于大的方向呢，可以把它作为这样的一个中枢向上离开段，中枢延伸向上离开段。那么呢，从小的一个维度来讲的话呢，它当前是属于这样的一个阶梯式的往上运行，只要低点还处在抬高的过程当中。好，这是属于整个稀土永磁板块指数。然后呢，我们再用小级别来看，小级别来看的话呢，那么当前稀土永磁板块指数的话呢，那么从 661.30 它对应的这样的一个反弹，那么后面还有没有机会延续？那么我们重点呢要从高到低这一轮的调整，它所对应的话呢，例如说在这个位置有个小的平台，小的平台呢下跌过之后，从 661.30 冲高回落，冲高再进回落，那么再进反弹，这一点呢需要注意。今天整体的反弹和这一天的一个冲高相比较来讲呢，它的力度稍有衰竭，这是从最小级别一分钟图形来看的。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需要考察的一个关键点是什么呢？例如说在这个最小级别的这样的一个平台，如果说接下来震一下再往上行，那么对应的话呢还能够持续考验前高，如果说回落这个小的平台没有撑住，那么呢它不排除呢再震荡一下新低之后，或者说呢前低不破，对应的话呢才是一个新的机会点。这是对于稀土永磁就是小节奏的一个视角来进行看待的。好，那么呢我们再从个股的维度来去看个股的话呢，咱们今天先重点讲一下北方稀土。那么这一只个股的话呢，在昨天盘后的时间是有这样的一个利好消息提振的，但是针对于这一只个股呢，咱们在前面给大家讲的一个视角，从这一天3月2号之后，因为它当时有这样的一个减持的一个影响，而且呢巨震高位巨震，巨震过之后呢，给大家讲到手中有的底仓的部分可留，手中没有的话呢没有必要把它当成一个重点。今天呢虽然说强势反弹，反弹的最后呢收涨在 8.91%， 但是在我看来它的一个反弹其实是不及预期的。为什么呢？那么像产品涨价 30% 这样的一个信息，按照一般的理解来讲，它要早盘的时间率先涨停不开板，这才是真正的一个强势的状态。那么今天的话呢出现这样的一个反弹的一个程度来讲的话呢，实际上还是稍微弱了一些，弱的什么，弱的是相比它的预期。另外呢，咱们前面从技术的维度来给大家讲的话呢，它的一个特征，第一，从下方的这样的一个大的平台往上突破之后呢也翻了一倍，这是它的位置。第二个呢，从最传统的这样的趋势线的一个视角，它还有一线生机，就是呢在前面这个位置跌破之后，给大家讲到呢
它有一线生机，这一线生机呢主要是指它下方低点和低点相连对应的这样的一个趋势线还有所支撑，那么最终的话呢它也没有跌破，那么今天出现这样的一个反弹，尾盘的时间呢又往上冲了一下，但是今天的量能跟昨天比其实增加的并不是特别明显。那么对于北方稀土呢，这一只个股既然说今天是以涨是以光头阳的方式呢上穿了五天线和十三天均线，那么接下来的考量的话呢还是把它作为这样的一个大的结构上面来讲可以把它作为这个斜向上的这样的一个通道内运行，那么小的节奏的话呢那么依然是考验前高，那么像今天这样的一根长阳之后明天如果说呢惯性冲高，只要说资金量能稍有不足对应的话呢果断的减不要有任何的犹豫，那么如果说后面冲高过之后再进回落，只要说不破前低或者说呢回落下来，那么呢连今天阳线的半分位都不能破，对应的话呢又会存在新的这样的一个低吸的一个机会。这是北方稀土，就是说呢今天这一根阳线它实际上的话呢是把它从弱势状态拉回到强势，那么还没有不能完全确认为强势，只能说呢挽救了它的一个趋势既倒。如果说没有这样的一个阳线，这个位置呢如果说再往下震一震再往下的话呢它对应的是一种大的一个坡位。好，那么今天呢只不过它又回归到这样的一个增长当中。好，这是从北方稀土，如果用缠论的一个视角呢，咱们前面给大家讲到的一个维度，这是一个五分钟中枢，这个位置呢又是一个五分钟的中枢，然后呢依然可以期待再向上走离开段的，这是从缠论的视角进行推演，不给新高的话呢那么对应的逢高就减嘛。好，那么我们再来看列出呢像五矿稀土这一只个股呢，咱们依然要把它当成重点去讲。那么五矿稀土的话呢，这一只个股今天虽然说呢它的一个涨幅没有北方稀土高，北方稀土的话呢尾盘的时间往上冲了一把，涨幅呢在 8.9%， 而五矿稀土的话呢今天只收涨了 6.7%， 但是呢结合昨天那么这两天的一个涨幅的话呢它也是 13.75%。 那么五矿稀土它的一个技术结构咱们前面讲了太多次。好，首先呢大的平台是五年的平台突破之后的这样的一个回踩确认，然后呢小的一个维度的话呢它是属于30分钟向上离开段内部的这样的一个五分钟中枢，然后呢再向上走离开段，那么回落下来三买不成立，把它作为50分钟的延伸。但是呢从咱们再对比一下这两只个股，那么五矿稀土这一只个股呢因为昨天是放量的，今天在昨天的基础上面又适当的放量，那么这一只个股呢从强弱关系上面来讲它上方的压力是比较轻的，就说呢像昨天的上涨和今天两天的上涨来讲，它把前面这个位置调整当中的亏损筹码已经消化的差不多了，也就是这一只个股上方从技术维度上面来讲依然考验前高23.88块，但是呢从筹码的维度上面来讲其实上方的这样的压力其实呢并不大，这是五矿稀土。那么这一只个股我们怎么去看呢，如果说用推演的一个视角，根据它的量价关系当前呢处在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拐点，什么拐点呢，有朋友说连续两天上涨了不是拐点吗，不是，我们要看的是什么呢，那么前面呢这样的一个调整刚刚形成死叉，然后呢强势的两天相当于呢这两天的反弹把前面两天的下跌给完全补了回来，那么如果说我们用一个开线把它作为一个处理来看的话呢，前面两天的这样的一个下跌，好，前面两天的下跌那么和今天这样的一个上涨对比来讲那么是属于放量反包。好，同时的话呢MACD 刚刚死叉之后呢再形成金叉，那么呢下方价格呢也站在主力成本线的上方，上方的压力呢其实是相对的较轻，如果说对应的这一只个股后面的一个走法它哪怕在这个位置呢要么是冲高一下要么呢在这个位置震一震，那么它必然会化解的一种风险，什么风险呢，化解的是一个 MACD 死叉的风险，二五天均线和十三天均线形成死叉的这样的风险，如果在这个位置哪怕震荡，那么五天均线的话呢它会向上拐头，十三天均线呢会延续往上，
那么这样的一个节点呢，如果说再往上进行突破23.88块，它所对应的是有望呢进一步把它的上行空间给打开。好，那么我们把两者对比，北方稀土对应的是什么呢？那么这两天的反弹，它和前面两天的下跌相比较来讲，它还不是一个，就是还不是反包的状态，而且前面两天的这样的下跌呢，对应的它是一种非常明显的放量。好，那么今天昨天这两天的反弹和前面两天的下跌来做一个对比的话呢，它的量能其实还没有明显的给力。那么像这样的个股，真正的主题是什么呢？一，不仅仅要看它能不能涨停，第二的话呢，如果同样涨了 8.9% 或者 8% 或者 7% 或者 9%， 如果说今天的量能够明显的放大，好，如果说的量能够明显的放大，那么后面呢，只要说量能，首先呢，量能要突破前量，在这样的一种情况下的话呢，它才有可能回归到强势的状态当中去。当前的话呢，只是相对而言，为什么说今天涨了 8.91%， 我认为呢，它还不够强。不够强的原因，一是量，二呢它是有利好的一个提振，在这种情况下没有涨停，但是呢今天一阳穿两线之后呢，只要说后面能够量能够保持，那么它还维持这样的一个上行通道内。而五矿稀土的话呢，那么这两天和前面两天的下跌来讲，它基本上是已经实现反包的。那么我看到今天也有粉丝留言，我发现了绝大部分朋友呢，在五矿稀土上面来讲，只要有参与，那么基本上都属于按照这样的一个节点。因为呢咱们在3月9号这一天呢，就给大家讲到跌停板上是有资金抢筹，最终呢没有封死跌停，连续两天的上涨把两天的下跌给调了回来，就都给回补了回来。那么整体上面来讲的话呢，只要稍有一点节奏，那么应该是属于获利状态。那么也有个别呢，如果说在前面呢恰恰是最高点23.88块，我真见到有位朋友的话呢，他的一个成本价在23.87块。好，那么从这两只个股大家会发现呢，怎么样才能够利润最大化？如果说一个方向是确定的，个股的这样的一个趋势是属于就呢没有走坏的，那么呢按照咱们前面的这样的一个视角列出呢，哎，底仓的部分轻易的留着，浮动仓位呢，打个比方，两层是底仓，两层是浮动仓位，那么呢偏离五均，浮动仓位减掉，回落下来遇到资金接力，哎，浮动仓位再干回来，那么呢再冲高之后呢，浮动仓位再进行减掉，后面呢它哪怕是你减了之后后面涨了也不怕，再等一个回落，浮动仓位低吸，冲高之后呢再减。那么底仓的部分呢，始终把握它这样的一个方向性的机会以及呢趋势性的机会。如果说趋势坏了，那么呢是可能是放弃，趋势不坏的话呢，底仓的部分坚守，浮动仓位呢可以做灵活的这样的一个应对。如果说用这样的一个视角的话呢，那么你会发现进可攻退可守，心态也好。好，这是五矿稀土。那么后面的一个走法的话呢，我在前面给大家讲的一个视角，当前的量堆整体上面来讲还算不错，那么呢后面大概率的是要突破23.88块的高点的，只不过它是明天突破呢还是震一下调一下之后而后呢再向上突破，这一点不重要，真正重要的是如果说有调，那么你看它调到什么位置，并不是在下跌的时候呢去接，而是呢调的同时看到有没有明显的资金接力，有资金接力了，那么顺势去低吸。好，这是五矿稀土。那么我们再来看同样是稀土，盛和资源这一只个股呢，对应的是高处不胜寒，今天呢虽然说也反弹了 4.2%， 但是呢对应的会发现呢，它的一个反弹不管是从它的一个整个技术图形上面来讲，上方在21以及呢到20，好，21到25这个区间里面有批量的套牢筹码在里面等待解放，所以说像这样的个股的话呢，它反弹它也是一个破位之后的反抽，破位之后的反抽的话呢，那么反弹的话呢 不但不能追，手中有的甚至呢还应该是借助它的一个反弹逐渐的去减，那么呢它对应的一个技术层面的一个应对，更多的一个视角呢是属于列出呢把这个位置作为一个颈线位，反抽之后后面呢大概率可能还会有再一次往下回撤。那么这类个股的话呢，
他需要一定的时间把上方的套牢筹码给消化掉的，所以说呢它的一个持续性来说相对来说就弱一些。好，这是盛和资源。那么呢咱们在1月18号的时间呢，当时讲到的是盛和资源和北方系统教育龙头，当时呢盛和资源是属于率先突破，最终呢它也是率先见顶。其次的话呢，如果说一个方向当中你能够真真正正认准了一个方向，例如说呢在2020年，不管是新能源车还是说像酿酒方向，还是说像锂电池，还是说呢就是你所能够看懂的某一个方向，你要真的能够吃透它，那么你的收益也不会比任何人差。那么呢像稀土，例如说呢前面像盛和如果说以主导的方向去把握，后面呢转到北方，及时的呢又能够跳到五矿上面来，那么这个方向也能给你带来非常非常丰厚的这样的一个收益。那么呢如果说对应的没有这样的一个思路，那么呢今天任何板块都要去追，任何个股呢都要去买，没有任何差别，那么呢反而不一定有很好的收益。这是盛和资源。那么我们再来看，好像包钢股份，那么这一只个股对应的它也是属于什么呢，前面翻倍过之后调整，调整下来过之后呢，当前其实上方还是有一定的套牢筹码。那么像这样的个股的话呢，我更把它愿意把它理解为资金的自救，就是前面这样的上冲，后面呢经过这样的一个调整之后呢，那么在这一天周二的时间它对应的是一个资金自救，那么今天的话呢它也是一个反弹，而且缩量的，它更弱一点，这一只个股呢搞不好明天可能还要跌。好，这是包钢股份。那么再者呢像广生有色，广生有色这一只个股呢咱们前面今天呢它的一个反弹的力度不是特别强，因为量能的话呢跟昨天基本持平，但是呢它的一个技术图形来讲比较好，因为呢大的这样的一个大的历史趋势压力线的突破，同时的话呢就是近期平台的向上突破，突破之后的这样的一个震荡回撤的一个过程。那么像这样的个股性比较活，盘子比较小，更适合那种短线低吸高抛的一个把握。好，五矿系统呢可能更适合这样的一个波段底仓持有浮动仓位呢高抛低吸，低吸高抛的一个交易。好，这是咱们对于稀土方向的一个判断和态度。那么呢接下来明天后面两天呢再去看，我觉得稀土这个方向呢后面可能还会有反复的一个机会。所谓反复的机会呢是指调了之后呢还会有上涨的可能性，但是呢当前迫切需要一只新的个股能够成为领军。那么当前的话呢看像今天一度盘中的时间五矿系统居然涨幅比北方要高，虽然说呢尾盘的时间北方呢又穿上去了，我觉得五矿系统后面呢如果说能够持续走强，它有可能会成为下一个稀土当中的一个标杆。好，这是对于稀土方向的。那么咱们再来去看，例如说像有的粉丝朋友的话呢，例如说像例如说像在上周的时间，好，上周二的时间本周二的话呢，有的朋友问像北方五矿要不要减，或者说呢要不要止损。那么呢给大家的一个视角呢是不要轻易的去减，不要轻易的去止损，因为周二的时间呢恰恰是这样的连续下跌接近跌停的位置。好，那么五矿稀土。好，那么呢像今天的话呢又有朋友关心要不要去追，如果说你用低吸高抛的一个视角无妨，早盘的时间，但是呢如果说盘中已经涨上来六七个点了七八个点了，这个时候再去追肯定是不合适的，这种行为习惯是很失策的。好，包括呢也有朋友这段时间呢列说像自己呢低吸了像中色股份、中高新，包括呢太钢不锈等等。其实呢真正重要的是什么呢，修禅在视频当中的讲解也好或者是观点也好只做一个参考，你听完之后呢不要把修禅的观点呢作为你的依据，而是作为你的参考点，然后你要自己形成自己的思路，有自己的一个应对的方法，这样的话呢不管是涨是跌你都能够做到什么，做到不慌。好，这是咱们今天给大家讲到的关于稀土的方向。后面的话呢稀土这个方向呢修禅还会持续进行跟踪。好，同时的话呢对于这个方向而言，大家呢如果说手中有类似的个股，不管你是底位买的还是属于追高了，但是一定要有一个视角，什么视角呢，仓位可控，及时应对。好，那么这是咱们今天给大家讲到的一个
内容。那么呢，喜欢的朋友呢，记得点击关注，同时欢迎积极的留言点赞。那么呢，如果说某一个方法、某一个点、某一个视角能够对你有所启发，那么呢，积极的赞赏也是对修禅的一个肯定。好，那么这是咱们今天的内容。好，再见。